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寻木。今天还在这个新都桥露营一天啊，因为这个地方有一个卫生间，还有水，非常棒。今天咱们这期视频的内容就是洗车啊，让你们看看我的洗车神器，看看它好用不好用，看看我这车现在已经脏成什么样子了啊！这还是在山西、陕西的时候弄的，看看这后边，哎呦妈，太脏了，实在受不了了。哎呦，飞天跑了！飞天怎么把这蹬断了？我去，出现一个意外，哎那儿呢，飞天回来，快回来，那有大狗！终于找着口了。那怎么进去的？从这个栅栏好像钻进去的，刚才找了半天没找着。走，回来！你怎么把绳子蹬断了？我靠！这上面还有定位器呢。幸好啊，飞天还是比较聪明的，也不会乱跑吧，他知道自己回家，但是我怕他跟别的狗配上，最近有点闹狗，是个小母狗。飞天走，好了，重新给它拴一下，咱们继续啊，洗车开始，介绍一下我这个洗车工具。哎呦，碍事，这是我这个洗车神器，志高，拿电池。装上电池，再装上这个枪头，安装非常方便啊，一拧就行了。好了，这就装完了。然后还有一根水管，这个水管呢就结合这个桶用就行了，把这个放到这桶里头，插上这个，哎，对好了，一拧。哎，好，这个水还是比较黄的，不太适合饮用，但是洗车肯定是没问题啊。好，差不多，这边一直放着水，这边开始滋了啊。看看啊，差点意思啊，不过也还可以啊。看看。实在是太脏了，看看这儿脏。怎么说呢？跟那个高压的水箱比起来，还是逊色一些啊，差点意思。不过也还可以，我感觉，因为我这车呀实在太脏了啊。这个，从山西到陕西已经半个多月了。如果是刚弄脏的时候，或者说走完一些什么土路啊，或者是之类的啊，这种路段的时候，我觉得这个力量啊足够了。再看一眼它的威力，现在已经洗了一半了啊，感觉这电力没有最开始那么足了。现在用的是散弹枪，以后不能等到这么脏的时候再洗了，刚脏完之后就冲就好冲一些了。还是马马虎虎的啊，肯定不能跟那个高压去比。洗完了，朋友们，看看干净不干净？嘿嘿，太漂亮了！朋友们，你们知道什么是高反吗？看见了吗？这就是高反的状态啊！这眼睛本来是它里边的，对，它是这样的。哎呀，不行，我摁不回去了。现在这俩眼睛自己就出来了，太逗了这个！啊，熊猫高反了，太可怕了，回不去了，这眼睛。有水，接下来咱们开始洗衣服。洗完车洗衣服。这个是甩干用的。
这么多衣服。今天天气又好啊，然后用水又方便，先把衣服洗一洗，攒了有半个月了，再不洗就没有裤衩穿了。今天早上起来刚买的洗衣粉，20块钱这一袋，薰衣草、薰衣香，也不知道啥牌子啊，都放这儿。再来点。嘿。盖盖，绑个晾衣绳，然后这个绳子不够长，打个结，这边就拴在车上了。教大家如何绑晾衣绳。首先这边打个扣，打一个扣，非常简单的一个扣就行。然后这边呢，掏过来，甭管是大树还是什么，这根呢。就从这个扣这儿穿过来，哎，这么一拉，它就像一个滑轮似的，就能把绳子绷得非常非常紧，绷紧，绷紧，想多紧有多紧。好，然后呢，给它绑死就行了。好了，看这个绳子现在就紧很多了。这洗衣机一圈好像是10分钟，一般呢就会多让它转几圈，怕这衣服洗不干净嘛。现在洗完了，需要投一下的。投的时候把这水放开，先放出来。终于把衣服都洗完了，哈哈，舒服。高反了，全是血。哎呀，朋友们，我是高反了吗？为什么鼻子会流血啊？我一般长这么大，好像就从小到大只有一次鼻子流血过。没流过血，我不会要嘎在这儿吧？堵上不就好了吗？